人生的苦难呢、啊？人生的苦难，人生的无常，人一生嫉妒别人，最后迎来的不是解脱，而是痛苦啊！很多人一生就是活在嫉妒别人当中，痛苦了自己，损害了别人，痛苦了自己。所以永远不要去做伤害别人的事情。什么事情，当时咬一咬牙，挺一挺就过来了呀，对不对呀？有什么气好生的啦？生气是一个无用的代名词呀，你这个人没有用你才生气的呀，有用的人们就解决问题了呀，人家想办法，你没有用嘛，你才整天生气呀，对不对呀？